的亮度比原厂卤素好很多哎、欸。可是这样原厂卤素大灯改 LED， 这样验车不会过不了吗？我们有很多客人呢，他的车子原厂呢就是像这台一样卤素光源，他想要升级 LED 大灯，但在之前呢这是不可行的。因为大家都知道新车五年就要第一次验车，然后之后呢都是一年一验。那如果你卤素的光源升级 LED 大灯的话，那你可能需要一组原厂的灯具，然后每年都来做更换去验车才能验得过。这么麻烦的事情肯定是没人想干的。但是今天不一样了，我们提供可以合法变更形照的 LED 鱼眼，并且让你用不到四分之一的价格就能拥有。大家都知道您在购车的时候呢，同样的车款都会有很多个版本来让您做选择。如果想要选配 LED 大灯的版本，通常价格都是五六万以上，这还只是途达等级的价格。没有足够预算的情况下，就是选择一般大灯的版本。正常来说呢，一般标配都是以卤素大灯居多，而卤素大灯的缺点呢，有在关注我们的车友呢相信都知道，这种杯碗式的大灯聚光效果较差，光型亮度都很散，而且灯泡也比较容易衰退，所以经常开一到两年照明效果就会变得很糟，路面太暗看不到突发状况而发生意外的也都是卤素车款居多。而合法鱼眼就是来解决卤素想升级 LED 大灯的困扰，只要您的爱车呢是这种黄色的卤素光源呢，都可以来做升级，升级完马上帮您验车变更形照，一套流程直接解决后续验车的麻烦。说了这么多呢，我们来介绍一下今天的男模。你好，不是你啦，这台阿瑟十一代就是我们今天的男模。从原厂卤素大灯升级合法 LED 鱼眼的流程呢，今天一次全部跑给你看。但在这之前呢，我们先看一下这台阿瑟十一代目前的路照效果到底是如何。在高速上呢，可以明显的看到这台的光源很单薄，照射距离也很短，只照到第二个反光地标，整体大灯的效果非常的不理想，也难怪车主会想要升级 LED 大灯。这种亮度开车对眼睛非常吃力，遇到状况呢可能会来不及反应。我们开始施工。
现在升级完毕，大灯从原厂的卤素大灯升级成了合法的 LED 鱼眼。走，带大家去看一下验车的流程，要记得带上合法鱼眼的文件以及新照就可以验车咯。等等要销毁的行照，这是变更完成的行照。好，我们已经验完车了，那我们上路看看合法鱼眼与原厂卤素的亮度到底差多少。画面中呢，就是升级合法 LED 鱼眼的亮度效果，整体视觉效果呢还是很不错的。我们直接放上原厂卤素的画面来进行对比，不管是亮度、广度还是照明距离，都是大幅度的提升。相信只要是卤素车主来升级这款 LED 鱼眼，绝对都是超有感的。你也想升级亮度，但是又怕验车有问题吗？合法变更 LED 鱼眼会是您最佳的选择，赶快来预约吧。车灯问题找郁金光。